继华为 Mate 配 10.8 搭载高通骁龙870之后，没想到搭载骁龙865的 Mate 配11也来了。说实话，虽然我知道未来华为一定会和高通合作，只是没想到会来得这么突然这么快。华为 Mate 配11除了骁龙865以外，还内置了鸿蒙 S 操作系统，并且在屏幕上也补全了此前 Mate 配 Pro 上的缺失，用上了 120Hz 刷新率。也就是说，从账面上来看，华为 Mate 配11有骁龙865鸿蒙操作系统 2K 的 120Hz 高刷新率，然后还有2499元的价格，怎么看都是很香的。以下从几个角度出发，我们来看一下这款平板的优势之处。从外观方面开始，这一代 Mate 配11还是一直延续了这个系列的家族语言，不过这次的黑岛蓝配色还是挺好看的，整机的一种磨砂材质，摸起来有点像塑料，不过好在平板的抗指纹能力还是相当强的。在平板的上线两端分别有四声道、四大整幅扬声器设计。另外，这次华为依旧和哈曼卡顿进行合作，在看电影的时候你能明显感觉声音在耳边环绕，且低音感觉比较浑厚。如果你身边有线下的华为体验店，非常建议去尝试体验一下。如今大家说起平板，脑海里一定会浮现那句美前生产力，美后一期。确实，如果你只单独买了一个平板，能干的事并不多，但如果财力雄厚的话，再配上华为的那个键盘和手写笔，那可就不一样了。这次专为11寸的 Mate 配准备了磁吸键盘，还是和以前一样通过磁吸的方式配对，并且支持两个角度支撑，整体的键程手感基本上和笔记本键盘的敲击感差不多，只不过由于11寸本身尺寸的问题，键盘的布局还是有些紧凑的，可能用惯了传统键盘的用户可能要稍微适应一下。而能跟华为手写笔相信就不需要过多介绍了，依旧是铅笔的造型，整体的书写和握持手感都很好，但我个人对这种手写笔态度就是学生党或者是有绘画需求的用户可以买，如果你和我都是一天写不了几个字的人，还是别花冤枉钱了。接着我们再来聊一下软件生态。一般来说，平板由于体积限制，一般情况下都不太可能胜过于要求性的工作，大多数都是偏文字或 PPT 类型的工作。但在平板上办公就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如何传输图片，因为有些照片都是在手机端，那么要如何才能把手机里的图片快速传给平板呢？这时候在鸿蒙生态下的优势就体现出来了。如果您的手机恰好也是升级到了鸿蒙 S，在下拉通知栏就可以找到超级终端，只要把两个图标轻松一碰，平板就和手机可以进入多屏协同模式。这时候你会发现平板上你是完全可以控制手机屏幕的，此时只需要在多屏协同模式下打开手机相册，把你要用的照片直接拖拽到文档里就好了。另外，多屏协同还有一个隐藏的强大功能，就是可以用手机流量在平板上看电影。举个例子，比如你在无聊的时候身边又没有 WiFi， 但想用平板看电影，唯一的办法就是用平板连接手机热点，但在多屏协同模式中就变得非常简单，只需要在平板里找到视频软件，然后全屏最大化，简单两步操作就可以用平板的大屏看电影了。多屏协同还有个强大之处，就是在于你的键盘也能为手机打字。比如在多屏协同模式下，你觉得手机屏幕打字有点费劲，这时候就可以用平板上的磁吸键盘来给手机输入文字，而且手机上还能实时同步。这些功能简直在鸿蒙生态下多设备之间几乎做到了无缝交互。华为可能想做的是，未来我们出门用手机，在家用平板，办公用电脑，三个设备看起来是独立的，但在鸿蒙的加持下又是一个终端，只是屏幕的大小发生了变化。在软件生态上，华为给出的方案是平行世界。我们都知道，平板之所以目前还没有像手机和笔记本那样成为主流消费电子类产品，一大原因就是软件生态，这点就连苹果的 iPadOS 都没有100%做好，很多应用依然只是手机端的放大竖屏版，
华为这边是通过一个应用内的二级菜单以分屏的模式展示出来，这功能也就是平行世界。这个功能的好处在于并不需要开发者专门为平板单独开发应用，但华为可以通过后期优化让软件适配。以我们最常用的购物资讯类 APP 为例，我们进入 APP 之后就会在中间显示主页面，而当进入二级菜单之后，二级菜单会以分屏的形式显示。在这期间，你既可以操作左边的主页面，也能操作右边的二级界面，并且还能随意调整大小，而且在这个模式下也不影响全屏看视频。另外，华为 Mate 配11也适配了智慧分屏功能。分屏功能很好理解，就是类似 PC 端将两个应用通过分屏的显示，你可以从屏幕右边向内滑动，找到你需要应用，直接向屏幕拖拽即可实现分屏应用。当然，如果你需要多个应用同时打开，比如需要 WPS、浏览器、计算器、备忘录，同样可以使用智慧分屏这个功能，只不过这次并不需要拖拽，而是点击图标就可以。小屏显示的应用可以随便调整。我们都知道 HomeOS 主打的多设备之间交互，因此平板和笔记本之间还可以实现三种分屏模式，分别是镜像、扩展、共享。大致的意思就是通过镜像的方式将笔记本的屏幕投影到 Mate 配中，扩展则是将 Mate 配11当成第二块扩展屏幕来使用，并且在这两个模式中， Mate 配11还支持触摸控制，也就是说你的手指在这个模式下还能充当鼠标的角色。共享模式其实你可以将其理解成一个扩展模式的一个延伸，你的鼠标可以控制平板的任何操作。如果你处理的文档需要 Mate 配上的一张图片，只需要在共享模式里直接用鼠标操作点击图片，然后直接拖拽到 Word 里，但平板是不受笔记本操作影响的。最后再跟大家聊聊这次华为 Mate 配11的性能表现。有意思的是，官网上并没有强调处理器的信息，只是在参数页标注了搭载高通骁龙865，不知道华为是不是有意的在弱化高通处理器的存在呢？经过测试，和预期的一样，日常的办公、浏览网页、看视频都不会有任何卡顿的情况，而在游戏当中，吃鸡和王者都能实现最高画质下的满帧运行。只不过，即便是10英寸的屏幕，双手玩游戏还是挺费劲的，而且平板上下的显示内容更丰富了，但左右也会被压缩。所以什么平板玩吃鸡等于物理外挂的说法，我觉得并不成立。在电池和续航方面，华为 Mate 配11内置了7250毫安电池，并支持 22.5瓦快充，续航其实很不错，就是充电速度稍微慢了一些。总的来说，如果你只需要一款观影神器，华为 Mate 配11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但如果想考虑办公或学习的话，配个键盘和手写笔我也觉得是非常有必要的。而且如果您恰好还是华为鸿蒙生态的用户，那么 Mate 配一定是一个加分项。目前华为平板这条产品线已经算是相当完善了，有入门级别的 Mate 配 10.4， 有主打专业大屏的 Mate 配 Pro 12.6， 而我们今天的主角 Mate 配11，我觉得算是一款相对入门的平板设备。说实话，鸿蒙 S 骁龙865 2K 高刷屏的加持还是相当有竞争力的。反正如今还在做平板，而且做得还比较好的，也就是苹果、三星和华为了。如果说你是非三星苹果用户的话， Mate 配11平板我认为是目前最值得推荐的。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欢迎关注、点赞和留言互动，下期内容我们再见。